林志玲与 Akira 的世纪大婚众所瞩目，就连曾与她情缠多年的旧爱言承旭也连带登上热搜。早在2000年，26岁的林志玲就传出与23岁的言承旭相恋，多次被拍到甜蜜互动，但双方始终不愿证实，甚至分分合合，传言不断。最后女方选择情定他人。今年6月得知林志玲婚讯时，言承旭起先还惊讶问道：“真的啊？”确认消息后，仅说了句“恭喜他们”。事后被拍到现身机场，被形容背影落寞，魂不守舍。而据言承旭身边有人透露，他这几天情绪不稳，还莫名对身旁小助理发脾气，更在婚礼当天选择身影。消息一出，也让不少粉丝心疼，直呼“放过他吧”，并祝福言承旭能找到自己的幸福。